哎呦，我看着吧，我就看着，挺多。哎呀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怎么也吃不想要吃的辣子文。今天呢，应粉丝要求，我看好多人都推荐我吃那个新疆辣炒米粉嘛叫，然后听说那个很辣，然后我正好爱吃辣的，今天就来一家，它家叫江湖传说，新疆的江，然后是我们这个区域是评价还有人气最高的一家，走，我一起去看看。然后他们家有这个吃爆辣，8分钟内吃完就免单。你们在沈阳的小伙伴或者在本地的可以来试一下。然后我们今天点了一个鸡的米粉，然后炒馕是牛的米粉，然后鸡的炒馕，然后还有一个火腿的年糕，然后就点了这3样，应该够吃了，而且挺辣的，一会儿看。以前都没吃过，只听说过。我先吃这个吧。哎呦，我看着吧，我就看着，挺多辣椒。你挑战一下。哎呦，我看来你下回可以吃那爆辣，爆辣。这个就是正常吃饭的辣，你估计爆辣的话，可能就得挑战一下。我是吃不了那样的。每一根这个米粉都已经被浸到那个酱料了，就非常好吃。哎妈，太辣了！然后这是这个年糕，我看这个年糕就好有食欲。但这个是正常年糕，没有那个，不像它那个是带味儿的。那个比较少见。说的啥是老弟的？我觉得你比我能吃。对。我一个女的大辣没有吃。今天点是大辣，然后这个是新疆特色的这个炒馍。新疆最有名的就是馕和米粉。是吧？这很香，就着吃。应该就是这个辣子好吃。其实主要就是它酱料好吃。你们吃这个新疆炒米粉都要多辣的？我今天这个是大辣哦。上元你呢？你这能吃多辣？它是从微辣开始，我是微辣。太辣了。我一口一口的，我还拿鸡胸肉和西兰花顶呢。哎，看起来特别好，就是它是里边软的，然后加上这个料，上面有嚼劲。这饼还是有点辣，这俩都太辣了。好爽。这样好多了，刚才实在太热了。没了。你们爱吃这种新疆那个特色的什么？你们爱吃什么？可以在公屏上告诉我。这茄子太好吃了，我的天！那个粉儿，米粉，新疆辣炒米粉特别爽，虽然很辣，就是你要没吸好，可能吸嗓子里了。一定要凉凉吃，我真的，我刚开始吃，我都怀疑人生，太烫了，你就没办法一吃，把舌头都给烫掉。就是辣子鸡那种汤，然后放个饼，就这味儿。一共那些60嘛，对不？特别合适。那粉儿得有快1斤，你信不信？加上那酱，都快1斤。叫江湖传说，在沈阳的小伙伴一定要来吃吃。太热了，然后辣度还好，我还可以接受，还挺好。行吧，那我们本期就到这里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